任天堂近日重申了对实体版游戏的态度，并且表示新平台将继续长期延续数字版加实体版的运行路线。虽然在当下的游戏环境里，数字下载和流媒体服务已经占主导地位，像索尼、微软的长期发展策略都在不断向数字版倾斜。但任天堂在今年的财报里再次重申，新平台在发布数字版本的同时，也将继续发布实体版本，这凸显了任天堂对实体卡带的重视程度。我把财报中关于实体版的问答 Q&A 放在了阅读原文里，有兴趣的可以查看。任天堂表示，由于数字游戏会有下架游戏和关闭平台的可能性，玩家有永远失去游戏的风险，而实体版本能提供一种安全感，确保玩家持续享受经典游戏。任天堂坚持实体版的路线，说实话我很欣赏。不管是 PS 还是 Switch， 我个人是更喜欢购买实体卡带的。首先，卡带和光盘有收藏价值，而且如果囊中羞涩的话，实体版还能卖了回血。只有骨折和没有实体版的，我才会考虑入数字版。任天堂的新平台不出意外还会兼容老的 NS 卡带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，也不用急着把手里的 NS 卡带卖掉。如果真像前几天说的那样，新主机上推出了重制版的高清旷野之息，很大可能可以用老卡带进行免费或者付费的升级。经典的卡带留着，别卖。